六王鼻，四海一蜀山有，放出300里，过离天日，离300里世节。直走咸阳，二川泱泱，流入江上。五步一楼，十步一阁，龙摇万回，占牙高足，国破地势，求生斗局，般般演，阵阵演，滂沱水乌，足不知乎几千万落。中桥破，密云河凉。国土兴空，不知何方；高地明媚，不知西东。高台乱响，春光洋洋。武殿两袖，风雨凄凄。一日一日，一强之间，你气候不济。妃嫔论语，王子皇孙，四老下殿，恋来有情。朝歌夜闲，为真强人，名声盈盈，开宗敬业。绿云寥寥，总晓原野，为留中年，去治水也。烟车无形，分照南野，雷霆早经，强笑过夜。碌碌万庭，了不得其所之也。一机一用。真态极言，万日万事，你梦行言，犹不见者，36年，演着之事中，捍卫之经营，制作之经营，其势其人，飘落其人，一蝶如山，一旦不能有，事来其间，叮当玉竹，金块朱丽叶。既但以你真人实之，也不信实。切乎一人之心，千万之心也。真爱分车，人也怜其家。奈何处之尽自知？用之如泥沙，殊互动之处，独有男母之农夫，嫁良之权，独有其上之公女。顶头伶仃。都有财有之实力，我旁亲戚都有救身之面目。直男分男都有救世之根骨，官贤豪雅都有其人之言语。使天下之人不敢言你敢怒，独夫之心日益骄高。说叫韩国句，错人一字，可怜焦土。好，灭六国者，六国也，非真也；足真者真也，非天下也。切乎如六国各爱其人，则足以固真；使真各爱六国之人，则第三世可治万世，你为君。虽得你作灭也。今日不下自爱，你有人爱之，有人爱之，你不甘之，你使有人你个爱有人也。